不过阿扁啊，阿哥会记得，伫这之前，阁有一首歌《蝶恋花》，嘛是伫第一届台湾之歌精选内底来入选，大家较罕去听到，是毋是会当伫今仔日呢？来拜托啊，王老师亲自来弹唱，和咱大家来分享。这首呢，当然我伫这个主持人吼。连续两届的这个文化总会竞选拢得到优等奖了哈。这首其实是伫写这块土地民族的族性啦哈，用白兰花吼、白兰花是用较文学的角度来伫描写啦哈。兰花生在深山哪来，无人伫看过，自己生根，自己发酵，自己芬芳。忍受雨水，受尽冷风，踮在深山中，悠然开出美丽可爱笑容。白兰花，白兰花，花蕊开甲满满是，唔惊冷风，唔惊霜冻，定根就旁中，春夏秋冬，花开花谢，在阮的故乡。同这要表达是讲，咱生伫这块土地，有一天咱来离开的时阵，嘛是甲这块土地连做伙吼，对啦。深山哪来无人伫看顾，自己生根，自己发芽，自己芬芳。忍受雨水，受尽冷风，踮在深山中，犹原开出美丽可爱的笑容。莲花，这白兰花，我相信大家真少听到，不过真好听，阿扁也嘛真喜欢听。这甲台湾这首歌，今后来入选台湾之歌。